凑一下人数，哎，兄弟们凑一下人数好像可以过了。四星挑战好像可以过了。哎，兄弟们凑下四星挑战，白给的那个服刑挑战的热度的，这波挺赚的。预展 Q 五了，这肯定中不了的。这诺手在想什么？我就补了一个刀，这人就只想着打架了。这种都哥的暴力暂时忘记这枷锁，这你又要死了，这样交技能呢死定的呢，等他抽 Q 他就死了，不抽 Q 也死了。Q E W Q A Q A A 是，哪有这样玩游戏？这打上单不是杀人为主的，打上单是先稳住等级，再拉扯，哪有这样玩？哪有这样玩上单？出门搬雪。我操，零杠二了，坏了，零杠二了，中路零杠二了，炸了就炸了，玩这游戏不用太管队友，别来上。你们爱干嘛干嘛，感觉像黄金诺手，这是钻石，这是 diamond。 哎，不小心摁了下药收了，这人很喜欢 EQ 必中，他骸骨已经掉了，这里等他先放兵就好了，放兵了，等他出 Q。我知道有人会翻病，他是那种杀人为主的弱小，他只玩对线击杀，就是那种谁活下来谁就补刀那种，这种滚雪球会滚得特别快。看见刚子在玩剑，他玩了一天了好像。
这个走位，塔下破个骸骨，我不想用 W 破，用 Q 破比较好。这个还是。 还不如送给他。哎呦，坏了！六级佛耶哥，六级的佛耶哥，这么肥呀、啊！我的 Q 一三段好像没打到内圈，应该是没打到内圈，应该送给诺手就好了，送他也行吧，都一样。 诺手又有一波兵吃不到，他多推了一波线，这是属于张兵线，他其实那一波线他不用推，手不干净这佛爷哥，你让他把这波线推了，诺手他前面吃不到，他少吃了一波线，六级。 先破骸骨，打诺手你先破骸骨就行，他后面怎么样打都无所谓。他这里有闪，但是他没攻击力。拉我干嘛？ 又来了！这佛爷哥来这波绝对不是帮着诺神，你们信不信？ 塔好像要掉了，算了，要不拆了吧，感觉留着会搞心态。哇，他就一张血。 等个穿透，不着急，等个穿透。 18%穿透，可以，无视18%。我靠，这佛爷哥还要了。 还行，稳住了。
下半区还有点优势，还会插眼，这个线控怎么办？他穷没办法呀。 又被我囤线月，又被佛爷哥分兵线，那当然穷了。我操，超模牛逼！ 叠了，但是我怕他闪现，杀了也行吧，鬼哥这波要出来了，还有大招。 你现在，一塔什么时候推，什么时候不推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这个东西。有的时候你可以卡14分钟再推，但有的时候你又不能卡14分钟再推。 有的时候你可以快推，有的时候可以不快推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诺小吉砍两招是大招，他是着急，他怕杀不死我，他血怒了，躲不掉。 小心吃鱼。有劣势就快推，不一定。我也不懂怎么说，这东西用话讲不出来。其实上单的很多东西用嘴巴是讲不明白的，如果能用嘴巴讲明白，玩家就不用玩游戏了。 还全都在中路，这波不用看了，来了也没事，就穿透。怎么还出攻击力？想找我同款歌单，你是说就纯音乐？你网易云搜我名字小冥界魔就有了。然后你去我的那个收藏歌单里面，有个纯音乐的，这个也是我搜的别人的歌单，这个不是我创的歌单，这也是我收的别人的歌单。
不走。你一晚上没看纳尔，什么时候来把纳尔？真有人来看纳尔的？我昨天都玩了一个晚上了，别玩了，顶不住了要。再玩顶不住了。想逃？他们将称我为我操，这么狠！好不容易才选到一把剑，让孩子玩玩剑魔。这孩子已经好几天没玩剑魔，再不玩就要自闭了。我操，全款黑切，害怕。对了，今天早上 RNG 要打比赛了。GG King 干嘛变剑魔 King 了？哎，英雄谁玩都差不多的。哎，不过说实话，刚子他年轻还是好哎，我操，年轻接受新鲜事物挺快的。啊呜！刚子还好吧？我看到其他英雄玩的也不错。这就跟我玩剑魔，但是我会玩纳尔一样，玩得顺手就可以玩得好。我的黑暗并非由心而生，而是被我的牢笼。黄金矿工天天杰斯，真学纳尔还得看。纳尔现在不强，纳尔这英雄路人其实打国服他不强，他打韩服可能好用一点。因为国服打架节奏太快了，打国服你要选那种能有压制力的上路。我好配合。狂风之力没办法。2305。这就没办法了。他2305加的，呜，包包头 ，nice。想看我玩剑姬，剑姬这英雄要的细节太多了。说实话，虽然说剑魔也要细节，但是剑魔怎么讲呢？你只要把那个延迟技能的那个释放的那个时机给他把握好就行。但剑姬这英雄不一样，而且这种不是轻装战士，其实。剑姬这种英雄不能说是轻装战士，其实有一个词能够很好的形容武器剑姬轻钢引日文这种，那么是什么词呢？叫做突进战士，这刀妹啊轻钢引日文剑姬武器它都算突进战士。突进战士它是跟重装是不一样的，重装是要能扛，这突进是要能打。哎，烦死了！这破影转的那么重，支持老剑魔回调，回调个屁！老剑魔回调谁都打不过，而且老剑魔回调就是数值怪。我说实话，老剑魔也是数值怪。这当时，但是那个时候的数值怪跟现在的不一样，那个时候的数值怪跟现在差很多。现在是等级落后能打得过，以前是等级落后打不过。但是以前的数值怪是同等说，相对于差距不大的情况下，你伤害比别人要无脑一点。而且老剑魔操作也简单 ，A 来 A 去。好惨！你们就这么出卖了自己的伙伴？竟然出卖了自己的同伴，老剑姬数值怪，老剑姬不算。啊，以前的英雄都简单，没有什么数值不数值，
数值怪是形容，数值怪是形容你等级落后，装备落后，全就是你全面落后别人，但是你造成的伤害依旧特别高。这叫数值怪。